别人还在野外苦苦求生时，男人依托森林中的几棵大树，就搭建出完美的庇护所。里面空间不大，但十分温馨，还有一座大号的壁炉持续供暖，过上了人人羡慕的野外生活。因为厌倦了城市的喧嚣，还是野外的生活更加让大毛所陶醉。行走没多久，几棵站位特殊的大树引起了他的注意。丰富的野外生存经验让他当即决定就在此处搭建庇护所，将枯枝败叶稍加清理，腾出一块干净的空地。随后他收集来许多原木，规划好搭建的区域后，就可以在合适处挖设基坑，再把原木插进去作为立柱。因为有携带铁钉的缘故，让搭建的过程不算繁琐。而考虑到森林虫蚁居多，为了保证居住的舒适性，当然少不了一个能生火做饭的壁炉。而搭建壁炉的方式也同样简单，只需要用这些野生砖块堆砌垒高即可。等完成壁炉的雏形，大毛也是迫不及待地将壁炉点燃，利用燃烧产生的炊烟赶走这片区域的原住民，顺便再煮一壶热茶。由于白昼时间短暂，所以大毛必须赶在天黑前完成庇护所的搭建。他将短木绑在立柱上，用来作为支撑墙壁部分的台面，并且用铁丝拧紧固定。墙壁的搭建也是如法炮制，将等长等粗的原木堆上去就行。而为了保证墙壁的牢固性，每根原木都要用麻绳绑紧。忙忙碌碌一上午，他才搭建好半面墙壁。要是有个女友搭把手的话，估计效率会高很多。像探探上有很多漂亮又温柔的小姐姐，上线匹配附近单身美女，喜欢就聊聊天，脱单可快了。补充完体力过后，他干活的速度就快了许多，没多久一面墙壁就完成了。而壁炉旁边镂空的部分，只需要用短木填充即可。俗话说有门就有家，对于大门的搭建也不算难。大树间的距离不长不短，是用来搭建大门的绝佳位置。说罢，他3下5除2的功夫，就为庇护所制作出一扇标准的6边形门框。门框的长宽尺寸都十分到位，而且丝毫不影响他正常进出。满意的他，接着在上方堆叠原木。门框与大树间的缝隙很大，只需要塞入1根粗2根细的木桩便能完美解决。而后他用3根原木为自己制作了床，铺上床单后，这柔软程度不亚于席梦思。等他将防水布铺在屋顶上，这个家就算完成了。随着天色渐渐暗淡下来，大毛和好一些稀泥，然后塞在墙壁间的缝隙，防止夜晚寒风的侵袭。完成后，他在家门前挂上暖色灯，整个家为此又变温馨了不少。忙碌一整天，他给自己准备了丰盛的食材，将火腿塞入青椒，再用铁签串成串，随后只需要放在火堆旁烤制。这样一份荤素搭配的晚餐就制作好了。虽然看起来不算丰盛，但这是对忙碌一天的他最好的馈赠。吃饱喝足后，一股困意涌上心头，今晚的他一定能睡个安稳觉。